小东想喝吗？怎么这样吓了我一跳？你怎么哭了？喝掉我妹妹的饮料了。怎么了？我？都是你！刚才我们投了钱，可饮料没出来，你现在喝了我们的饮料，还把我妹妹给弄哭了。这明明是我买的饮料。赶紧放手，小夏，放，怎么哭了？姐姐，怎么了？姐姐，她欺负小东，还把小东给弄哭了。是你，谁欺负她了？你快点放手。我就不放。你放不放？哎，小夏，姐姐，没事吧？你太过分了。我过分？你的弟弟妹妹才过分。明明是我付的钱，偏说是他们的饮料。我说你一个当姐姐的，怎么不管好弟弟妹妹？你说什么呀你？少来了，我跟你说，别装了，就那么摔一下会受伤吗？你走，别再欺负人了，咱们走。小夏，你们才欺人太甚，一群无赖。喂，站住，把话给我说清楚。喂，我这也太倒霉了。我，你们谁可以告诉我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小夏，又是你起的头，对吗？小春，你说。好，你们不说，那我们就在这里站一天吧。都是因为小夏，我本来就说这样骗人不好，可是他……你们怎么可以这样？还带着小东撒谎，尤其是你，怎么一天到晚出馊主意？你这个背叛者！